买菜大小买哦。来哦，来买果子哦。透早来去洗菜市，买鱼仔买果子，顺续食伊面。赶菜若买菜，方便搁趣味。台湾文化兼生甜，本土乡情出头天。你咱小敬爱来天，无语田园水歌青。听台语，学台语，大家拢欢喜。方便搁趣味。来，你呀就亲友。本节目由文化部补助，三门溪广播电台制作播送，老费用主持，伫每一个礼拜暗时7点到9点，邀请大家到阵来收听。透早来去洗菜市，买鱼仔买果子，顺续食伊面。赶菜若买菜，方便搁趣味。来，你呀就亲友。台湾文化兼生甜由文化部补助，三门溪广播电台制作播送，费用主持，伫每一个礼拜暗时7点到9点。咱今仔日的节目当中有紹介到24節氣的基德加費用寫的3月油畫會芳，各個時事的雙明和年之功能教學。另外，還有邀請到一位好姊妹來到空中講伊的故事，歡迎大家繼續收聽。我是啥人？我袂搁伤心，我袂搁怨叹。世间人，世间情，往事一zan过一zan，有心不惊风雨人。梦醒才知，梦是梦。为管花开这多冬，上惊花谢心会寒。不望天公斗相共，借阮心机顾花丛，予我勇气甲希望，打开心内一片窗。你若知影，你若知，等待心花再开时，阮犹原是你咧搁轻拍。看我是啥人，我袂搁伤心，我袂搁怨叹。世间人，世间情，往事一zan过一zan，有心不惊风雨人。梦醒才知，梦是梦。为管花开这多冬，上惊花谢心会寒。不望天公斗相共，借阮心机顾花丛，予我勇气甲希望，
清芳。为阮花开这多冬，上惊花谢心会寒。毋望天公斗相共，借阮心机顾花丛，予我勇气甲希望，打开心内一片窗。你若知啊，你若知，等待心花再开时，阮犹原是美丽搁清芳。台湾24节气，古早向时的记忆。24节气的台湾话，听看咱先人是安怎用心顾土地。夏至这个节气，差不多伫新历的3月初5、初6卡头。夏至的前后，常常有春雷的出现，所以掌管这个节气的神是雷公。雷公若是起性地歹声哨，响亮的弹雷声，甲困冬的虫拢总甲伊叫好精神。所有伫寒人走去味的虫拖，啥物叫虫拖？就是咱咧讲的昆虫拢会出来活动啦，晒一个日头。这个时阵的做事人嘛，开始咧拍拼孙餐水掠虫害。尤其这虫若无掠起来人工咱的种做的物件拢去互人吞大去。3月天气嘛开始烧热啊，除了是种树的好时机。这时阵的杜鹃花啊，花蕊嘛开始花甲黄红艳、水当当，亲像花用安尼只古水可爱水当当伫阮南台湾的麻豆油花花芳嘛对着咧透南风四界头。毋过咱各位听众朋友啊，囡仔都侪人毋知啥叫透南风。就是咱华语的讲反潮，季节要变化的时阵，咱对寒人的天气转烧热的时阵就会透南风，因为咱是海岛岛屿的气候，4颗连长拢是有海水嘛所以呢，咱的壁土会湿湿，涂骹会像池落悬悬。哎哟，这个时阵落悬悬的时阵，行无好势，跋倒安尼尻川2边比4边，头壳就结羊形请咱空中的好朋友爱注意安全，唔通去骨倒、滑倒，尤其咱身边的老大人。费用要拜托一下起落要行路，透南风的时阵唔拿壁会像刺迄涂骹亲像毋知倒一个死那布安尼放落去会骨所以咱爱注意安全，大家爱洗利嘿。夏至的俗谚有咧讲，夏至鸟仔拍翅，这是咧讲寒人的时阵密起来鸟仔伫这个时阵会飞出来拍翅。除了夏至鸟仔拍翅以之外，阁有一句夏至文雷美那图，嘛是咧讲到节气若无大雨，风调雨顺，鸟仔五谷着丰收。米的介绍当然就俗米若俗，咱的下包咱的钱袋当然就把甜咯。所以嘛有一寡老大人咧讲，2月初雷单雷，鸟仔较当过凊颓。对这些人来看，这个节气必须爱足无用，无用啥布条啊。啥物叫布条啊？咱即摆少年家可能拢唔知啊，就是我们说的插秧布条啊，贴
黄啊，什么叫贴黄啊呢？这个贴黄啊就是我们的秧苗播不起来的时阵，他又要去把那些没有补齐的再给贴上去，迄叫做贴黄啊，也经济。期待这一冬拢会好收成，啊，毋过咱的做事人真辛苦，因为这个时阵迄田拢爱有一点水，啊落怪，对咱的皮肤真害，尤其晒日的时阵，恰迄皮肤安尼湿淡个皮肤会烂，这就是咱爱互少年家知影讲，咱做事人的艰苦，啊，做田人经济经得一天，敢是有单雷来有切收成的好歹，检采。那是雷声响连天，丰收就安那切床总来现，表示这一冬的收成百面摇倒真好。啊，那是无听到单雷声，农民就烦恼心惊惊，切床打倒安那人叮当咯。来，咱各位空中的好朋友。今麦少年家啊，反正我们在上面叫切床切床就是我们的米仓，我们储粮的地方啊。咱的战金咱的储有战金，就是咧放咱一寡6个10个无爱的物件，但是咱较早切床一定爱放咱的五谷杂粮咱的木炉。你看咱的老祖公，敢是做有智慧的咧嘛是伫这个俗言内底惠阳有看到咱老祖公的经验智慧传承正直的美格，互咱后代的子孙免得食果衣羹。惠阳特别用讲食羹为什么呢？羹得食羹多好讲这个音啊！惠阳你才特别用这个发音来甲咱的空中的好朋友来讲羹得食羹啊，互咱加强记起来。为着这个俗言来甲看，咱的先辈，咱这个老祖公啊。用着伊失败的经验，互咱的子孙啊毋免行着安尼艰苦这条路咯。刷了惠阳要找甲庚得3月相关联的诗词。请咱空中的好朋友做伙来欣赏。惠阳今仔日选的这首歌诗是李白送明和人之江陵。啊，即马惠阳就来朗读这首送明和人之江陵。故人西辞黄河流，烟花3月下扬州。孤帆远影碧空尽，唯见中间天际流。哇，这首诗袂歹吼！啊来，惠阳来解说着这首诗内底伊是啥物意思、啥物意境。这就是咧讲着李白甲伊好朋友马子的明和人感情真好，但是两个安那总是会有相识的时阵这首诗是安尼咧讲：我的老朋友明和人啊，伫黄河楼甲我相识了后，就对东平离开。伫这个烟花浪漫的3月，顺着江水要去扬州城，徛伫河边。我目睭金金看到这个老朋友这只孤纯的影子，愈行愈远，愈行愈远，渐渐就消失伫天边。这时，敢若看到中间的水安尼悠远安尼茫茫不断向天的迄边流去有水无？今嘛。咱就邀请到咱的这好朋友做伙来欣赏李白所写《送明和人之江陵》这首这好听的歌咯。故人西辞黄河流，烟
人唱故事了后，煞着一定要甲巴肚顾好饱。巴肚若顾饱，咱毋才有气力，当好做工课来学习。惠阳即马就来小解耕地的即个食材咯。耕地正就是即个食材有柑仔蜜，北部人讲臭茄啊，嘛有人讲卡马托、土马托。伫12月到3月的柑仔蜜上解就是上解好食，尤其是种伫咸园仔的柑仔蜜，皮脆、酸甘酸甘，亲像粗软的滋味，好食高营养。嘛，亲像咱的即个节目的文化咸酸甜，安尼酸甘啊酸甘这嘛是惠阳特别个人足爱食。除了惠阳讲的柑仔蜜，还有草鱼、金蕉、杨桃嘛对咧出啦。咱讲果子特别好食，对毋对？哇，这个时阵外海的蚵啊，长肥长青嘛是足好落后的时阵。惠阳伫遮特别要来推荐有闲的时阵来咱台南的七股，因为阮台南的七股蚵啊特别青，特别好食。若海产食了的时阵，顺续来去盐山食一支鸡仔饼，互恁心凉鼻肚开，欢喜心花开。若欢喜心花开咧，咱做代志就顺心好发挥咯。有了正着些食材，互巴肚享受饱足的幸福了后，咱嘛爱有文化的气质。惠阳嘛有写出歌谣、念谣。3月油啊花芳，3月油啊花芳，3月耕地风雨笑微微，田间小巷大路边，满豆油啊花长开。高雅清幽送花芳，一阵风一阵香，乐暢欢喜过轻松，亲像三温暖身躯洗，细细幸福进来体。家己离开南风头，热天烧落渐渐高。南风微微啊吹，彼人远端小风吹，一蕊一蕊优秀的小白花，对伊南风轻轻啊飞。今仔日惠阳歌谣欣赏要小解的是。惠阳伫耕地这个时阵，我嘛有写一首《南风透花芳》，上界欢喜的就是这首伫面册我分享出来的歌词，徛伫台中的张启文老师透过黄博士伊的牵绳，这个黄博士啊，伊伫满豆推广文史的工课，伊就伫网络甲惠阳安尼留一句话，歌词真水。敢会当老师甲谱做歌曲来甲伊演唱出来？我讲当然好啊！所以惠阳即马来朗读着惠阳家己写的这首《南风透花芳》。家地离开南风头，热天烧落渐渐高。南风微微啊吹，彼人园中的小风吹。一蕊一蕊幼秀的小白花，对于南风轻轻啊飞，飞远飞过世界杯，飞过老汤，飞过阮的乌头鬃，花蕊世界送清芳，油啊花，白个芳，顺便多情起模样，讲要送来幸福，送来美满甲轻松。多谢惠阳念的这首《南风透花芳》是安怎？我会写出这样短叠台语开口的歌词呢？因为伫每一个拜五是惠阳去满豆安业国小服务的时阵，拄好第一摆骑奥多摆去校园。
闻到安尼阵阵的迄个花香，我毋知影啥物花香，就甲车停互好势，看到吼迄个园内底吼有足侪油花飞来飞去，我真欢喜呢，足好闲呢，像个囡仔安尼噗噗跳啦。园中即个时阵有一个阿伯掠我近近看，阿伯吼走来甲惠阳讲安怎？看到迄花安尼飞足水吼，哎呀，你真正会甲死猪啊！毋知影做世人的艰苦，油花花开袂掉花，今年都无法度人结果好收成啊！你而遮欢喜，阮就定着今年的歹年冬，煞落是毋是翁某都爱相拍油头章啊？惠阳看到阿伯足忧愁的画面，对即个花香一直透甲中斗，清芳的空气当中，惠阳怎有一种幸福欢喜的感觉？毋过想着讲，花袂掉花，就袂结果。既然也袂掉花结果，这嘛是爱用乐观看待事件，所以通着有用的南方，我就知影特别甲这首歌词写起来，就是南风透花香。足感谢吼，咱住伫台中的这个启文老师吼，用吉他自弹自唱哦。这首歌透过张启文老师来唱吼，除了感心以之外，伊传达的台语的气口，嘛带咱入去歌曲进入油仔城，感受花香的幸福。咱即马就来听张启文老师的《南风透花香》。送来美满甲轻松，南风透花香，刘惠荣填词，张启文谱曲。我现在唱的是第一调哈。夏日离开南风透，热天烧落渐渐高。南风微微啊吹，鱼笼中的小风吹，一蕊一蕊幼秀的小白花，对南风轻轻啊飞，飞悬飞过四界飞，飞过老汤，飞过阮的乌头鬃。飞落世界送天芳，油仔花白个芳，顺白刀前去模样，讲要送来幸福，送来美满甲轻松。夏日离开南风透，热天烧热渐渐高，南风微微啊吹，鱼笼中的小风吹，一蕊一蕊幼秀的小白花，对南风轻轻啊飞，飞悬飞过四界飞，飞过老汤，飞过阮的乌头鬃。飞落世界送清芳，油仔花白个芳，顺白刀前去模样，讲要送来幸福，送来美满甲轻松，讲要送来幸福，送来美满甲轻松。推广爸母话，文化教育紧来找，找找母语教学，惠阳陪伴咱台湾的好主题。伫咱读到这古诗词的欣赏，惠阳嘛有写出歌谣、念谣，互囡仔对咧学习。亲像伫满岛安业国小，惠阳都有写互因要念的念谣。即马惠阳就来用这首3月油仔花香请咱的
古锥的囡仔子，对老师学台语敢好？好，袂歹哦。老师念一句，你对我念一句哦。3月耕得风雨笑微微。3月加得风雨笑微微。哦，3月家里无变调哦。3月耕得风雨笑微微。3月加得风雨笑微微。哇，袂歹哦，咱再来讲一遍吼。3月耕得风雨笑微微。3月加得风雨笑微微。田墘小巷大路边。田墘小巷大路边。满豆油仔花灯开。满豆油仔花灯开。高雅亲友送花香。高雅亲友送花香。一阵风一阵香。一阵风一阵香。乐中欢喜过轻松。乐中欢喜过轻松。亲像三温暖身躯洗。亲像三温暖身躯洗。细细幸福紧来体。细细幸福紧来体。老师，伫国语内底，花香的香甲拜拜的香是同一个字，是安怎伫台语内底发音甲用字会无同？哦，水哦，赞哦，阁会问题，你提出的这个问题真好哦。有可能足侪人拢有来会想要问，咱咧讲的这个花香的香，伫咱台语会用芬芳的这个芳字，伊有芬芳，阁有香气，它就是味道。你咧讲香，我们祭拜，它是一个物品，所以讲有香的味，伊是一个物件，祭拜的物件，所以用台语咱就足紧，就会当甲了解讲，伊是香味，伊是香会无同。哇，你今仔日问这个问题真好，老师甲你鼓励，拍谱啊学了。恋花开，头送花味，文雅自然水。春天咱着风心开，鸟只
心刀刻在心内，空中月也知，心心相印相人爱，将心相感慨。咱是甜蜜随东西，忧伤咱世界，行轮回在小等待，你顾着安在？伫母语教学这个单元，咱用到经典来小解片话母音。片音文本是安怎讲？大家敢是会对片腔讲话哦？咱来听看卖。好，咱咧讲的啊，红菇包豆啊的啊，好，有对片腔出来无？吼，讲话大细声的啊，佮有青的哦，破的含吼，拢是片腔音，破参吼，这嘛是拢片腔音吼。啊，佮有酸的酸甜的吼。伫即个时阵，非常特别要个小解着伫宜兰腔，吼，因的酸，吼，咱南部人讲酸，啊，宜兰就讲酸，所以讲你看地方咧讲的即个口音，吼，咱来讲关门，吼，咱台南人讲关门，宜兰因遐就关门，哦，所以宜兰人吼足深色的，因为咱咧讲酸醋，伊就酸醋，哦，咱若咧食饭，因就讲食饭。啊，咱讲卤卵，伊就卤卵啊，所以吼，若听到宜兰人咧讲吼，食饭配卤卵，放酸醋，水，咱各位空中的好朋友，毋通惊吓，咱嘛袂使共讲，你咧讲倒一国的话啊，迄就是无共的口音吼。啊，惠阳嘛，足爱用即个片腔音来讲着吼，关门吼，有无？咱咧关门吼，尤其较早迄个门有门窗，记关吼啊，滴破来一关，记关，记关啊！啊，个迄狗啊吼，咱甲牵了伊就干哦，迄叫做乌病干啊，面床吼，面床的迄个关吼，啊个抢花吼，抢花，吼，迄个花，困的讲啊，个迄猪啊咧咣咣叫，有无？迄猪啊吼咧，人来讲迄个啦，哎哟，迄个人较困啊，咣咣叫，吼，迄对片腔音出来。冰箱的箱腰，啊，个有，咱若做妈妈吼，若咧骗囡仔时阵，最爱看咩囡仔讲，就迄鸟咪安尼，啊个英国的英，红色的红，洋青的洋，国王的王。勇敢的勇，吼，啊，个飞扬的扬，今仔日听众朋友听了，敢有感觉台语真正会对片腔讲话呢，吼，所以讲今仔日吼，这个单元当日做心色，刷了飞扬要邀请大家对我来念看卖吼，红菇包豆啊，讲话大细声，呀，破念餐酸也是甜的，也是酸的。会记哩哈，宜兰人的吼，宜兰人的讲，哎哟，水醋水哦，吼，迄不要紧嘿。关门的关，狗仔你甲牵落去会干叫，哦，门窗关，困，物件放冰箱，啊个惠阳上爱看囡仔。啊，个有鸟咪，英国的音，
红晒的红，洋青的洋，国王的王，勇敢的勇。咱大家拢是勇敢台湾人啦！对惠阳安尼念这个母语，敢有足欢喜咧！爱记得哦，头空加减记起来。拜托大家有闲的时阵，大爱接流接讲台语开绕道。伫今仔日母语教学单元的片空音，听众朋友有记条条无？好，下一句，轻轻走到来。迄个无分男女老幼紧出来呀。文化传承来讲古，你咱做伙顾本土。伫陪伴囡仔学习的过程中，永远拢摕较早的诗文来做教材，总是感觉这的文字意境
离咱足远的。惠阳才会想讲写一寡甲咱即马贴近的生活习俗，互囡仔更加体会母语伫生活中的实际运用。传承有心嘛有故，文化才会百年有。今仔日咱来念这首《宋明和年之公陵》，敢好？好，来，今仔日咱的古诗吟唱的部分，对老师来念哦。故人西辞黄鹤楼，故人西辞黄鹤楼。楼，故人西辞黄鹤楼，故人西辞黄鹤楼。烟花三月下扬州。烟花三月下扬州。哦，头到有人讲到三月吼，这就是咱台语有文读音吼，月含月吼，啊，伫遮咱爱念做烟花三月。来，对老师讲一遍。烟花三月下扬州，烟花三月下扬州。孤帆远影碧空尽，孤帆远影碧空尽，碧空尽。唯见中间天际流，唯见中间天际流。哇，你哪会这高，这厉害！第一遍老师，咱甲恁教，恁就念了足好诶吼。老师吼要甲恁按赞。除了有古诗词的学习，惠阳嘛有写一首甲耕地季节有关联的这个台语诗。来，即马对老师念咱的3月油仔花香。好3月油仔花香3月油仔花香，3月耕地风雨笑微微，3月耕地风雨笑微微，田间小巷大路边，田间小巷大路边，满豆油仔花长开，满豆油仔花长开，歌雅亲友送花香，歌雅亲友送花香，一阵风一阵香，一阵风一阵香，乐暢欢喜搁轻松，乐暢欢喜搁轻松，亲像送温暖身躯洗，亲像送温暖身躯洗，洗洗洗洗，幸福进来摕，幸福进来摕。袂歹哦。因为伫耕地是春雷上界响亮大细声，行青困当动物的时阵，伫满豆区安业国小上课的惠阳，规工闻着油仔花清幽高雅的花香，互阮心情欢喜搁轻松。伫每一个拜五的中昼，是惠阳甲安业国小囡仔咧开讲念歌诗、论花香的时阵。阮老师和学生常常嘛伫即个时阵咧讲到因咧学习的即个经验，嘛写着足侪歌诗。尤其咧写即首诗的时阵，我会甲囡仔讲：田间小巷大路边，啥会叫做田间呢？因为伫安业吼，遮有足侪园吼，迄个田埂小路吼，大路边就是大马路的旁边。惠阳上界爱互囡仔了解到讲因住的即个环境吼，有啥物农作物啦、人文、地理各个物产吼，囡仔对咧念。惠阳吼真介意跟囡仔做伙创造出属于因家己的即个诗歌吼。咱各位空中的好朋友，文化传承跟咱的母语敢有相关联，用着囡仔来念出伊故乡的花香，互咱的心情轻松。上介重要的，这个囡仔灵感不管去到倒位，伊思思念念的嘛是故乡的油仔花香啦。3月耕地风雨笑微微，田间小巷大路边，满豆油仔花长开，
歌仔亲友送花香，一阵风一阵香，乐痛欢喜搁轻松，亲像送温暖身躯洗，细细幸福紧来体。无盐的空嘴，阵阵听甲强袂死。看梦中你的笑容，你残留的香味，以为你是幸福锁匙，会开出春天的花蕊。谁知你只是一片雪地冰天，马乱有你的香。梦中叫出你的名字，明明你无伫身边，蓝棉被骗自己，变一段有你的甜味，变一段有你的影片，藏伫阮梦中洗来又洗去。饮落一杯苦酒，茫茫不知边，飘脑海嘛会想你，听破着咱所有的相片，记绝想你的面。搁来一杯苦酒，决定不想伊，将过去放予开，去找另外一支幸福的锁匙。马乱有你的香味，梦中叫出你的名字。明明你无伫身边，蓝棉被骗自己，变一段有你的甜味，变一段有你的影片，藏伫阮梦中洗来又洗去。饮落一杯苦酒，茫茫不知边，飘脑海嘛会想你，听破着咱所有的相片，记绝想你的面。搁来一杯苦酒，决定不想伊，将过去放予开，去找另外一支幸福的锁匙。饮落一杯苦酒，茫茫不知边，飘脑海嘛会想你，听破着咱所有的相片，记绝想你的面。搁来一杯苦酒，决定不想伊，将过去放予开，去找另外一支幸福的锁匙。